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我是 Meg 大叔。那今天再度来到永和区的巴蜀传奇啊，这是这一间店正面的样子。那今天就吃没有吃过的品项。好，那才刚开始营业啊。OK， 哎、欸，大姐你好。哎，你好。那我今天就吃没有吃过的那个卤肉面。卤肉面。嗯。好。这些，还有那个很特别的炼乳抓饼。炼乳抓饼。好。嗯，这些这样子。卤肉酸辣粉介绍过了哟。哎，对对，那个我老婆想吃的。哈哈哈。哎。高丽菜。高丽菜15颗吗？哎哎，对。OK。烫青菜，然后一个葱油抓饼，这样哎、欸，然后两个萝卜汤，哎、欸、对对，萝卜汤很经典哎、欸，好好好 ，OK， 真的萝卜汤很好吃，嗯对啊对啊，好谢谢哎、欸，好，因为刚刚 Anne 嫂临时讲说他有些他不吃啊，所以我们就减少一些项目，好这样就快好了啊，葱油抓饼，萝卜汤 ，OK。好、OK， 谢谢大叔，哎谢谢，好 Thank you， 拜拜，好等我们那些好了再来拍，哎 OK， 好拜拜，好那现在就回到家了，今天就吃的简单一点啊，因为中午已经吃的很丰盛了啊，这个就是卤肉面，好现在就吃吃看，嗯，那卤肉还蛮香的，感觉就是感觉啦，就是有用洋葱去炒的感觉。然后应该还有豆瓣酱，嗯，蛮实在的、啊。嗯，其他这个。它这个肉燥，应该说肉燥了啊、哦，肉燥的炒法跟我妈炒的有点雷同，嗯，不错，好吃，蛮香的啊，售价也很便宜，嗯，啊，现在这个时机的时候，真是个不可多得的好店啊，赞哦。哦，哦，他的面没有钢丝球，那我会跟店家讲，哈哈，啊，那刚那个就等于是出锤了哦，那我就不评分了，不予置评。好，但店家之前的态度都一直都很和善，所以就算了，跟他讲一下就好。好，那这个是炼乳葱抓饼啊，炼乳抓饼啊，之前在云南婆婆那边曾经吃过类似这样的餐点。嗯，哦，就甜香甜香的，蛮有嚼劲的，好不错。那应该是女生会喜欢的口味啊。好，那让 Anne 嫂尝尝看这个炼乳抓饼啊，才30几块而已，你尝尝看。嗯，就像那云南婆婆那边的。好，尝尝看啊，觉得怎么样？嗯，就是跟那个云南婆婆的差不多。嗯，嗯，他这边东西算蛮便宜的啦。OK 啦。嗯。好吃。不用。嗯。加炼乳。对啊，就是有点类似云南菜了。它这个煎的很 Q 啊，嗯，这个葱油饼，嗯，那女生会喜欢吃的吗？嗯，微微的甜，对，那妹妹也会喜欢吧？不晓得，
吃番茄鸡蛋。好。因为 N 嫂她正在那个减重嘛，所以她不能吃太多。来，青菜给你吃。多吃一些青菜对身体确实也蛮好的，不错吧？如果换别的菜就好了。那就是这样啊。那只有大陆妹。对啊，只有大陆妹。OK 啦啊。刚跟老板娘聊了一下，她说他们生意还蛮好的。对，不错啦，因为在这个时机，很多店哦都状况不太好。那这里这个生意还不错，那真的是厉害啦。对啊。哎，卖的便宜。也不错了。OK。好，那接下来就是这个 CP 值很高的萝卜排骨汤。这个汤个人汤品个人算蛮推荐的。萝卜汤很好喝，然后萝卜也多，然后排骨也蛮好吃的。我刚刚看到它是煮好之后，然后装一小瓮一小瓮放在冰箱的，所以它还蛮新鲜的啦。好吃。我个人觉得蛮推荐的啊。好，刚这个抓饼我觉得是90分啊，然后这个汤我上次说过嘛，满分。真的蛮赞的啦。好吃。好，那这个之前就拍过了哦。好，那因为之前有朋友讲说想要看我们家的宠物，好，一共有三只兔子了，这是其中一只。好久没有露脸了啊！N 嫂很喜欢兔子。嗨，很可爱啊，可爱系。高追呢，好，但是这只它比较神经质一点啊。好，那这只它是男生啊，是不是很可爱的脸？嘿嘿嘿，好可爱哦。可爱，嘿嘿，朋友啊，是不是很可爱啊？这只它比较沉稳，可以抱在手上啊，也很乖。然后它是三只兔子里面唯一的男生啊，这个在女儿国中唯一的男生，像我一样啊，三女一男。这边是两只母兔子，一只公兔子，对不对？就欣赏这个可爱的兔子，然后这个现在这个世界很不平静啊，希望各位朋友加油，哈哈哈哈，追。N 嫂平常就很喜欢跟兔子玩了，现在这三只兔子就是他的 baby 啊。
啊，另外一只不照好了，因为另外一只阴影比较多，看不太清楚。好，那各位来就祝你用餐愉快，台湾加油，台北加油，各位朋友加油，拜拜，咱们下部影片见。